380三项的无线的。我们在放好产品，这里是放产品的地方，将产品放置炉内，一定要注意禁止加热我们那些液体易燃易爆的物品是不可以放到里面的。关好门，打开电源，待它稳定以后，我们来设定我们实际所需要的温度。这里是设定温度的，这个控制数字大小。设定完之后，按一下它就会回到设定好的数值，然后设定我们要做的时间。这个一般来说是做的比较固定的哈，这个是可以抠下来的。在这里有一个单位，按一下这个键，它可以控制到单位分钟、秒、小时。前面就是你要做的时长，就是做这个温度做多久。然后这一个是超温保护，这里也是可以设定的。一般来说，设定的是这个温度比我们这边设定的实际使用温度高10到15度。这个是超温保护，也就是说超过这个温度以后，它就会停止运行，它会报警。然后在我们设定完之后，打开运行，或者说你要等到它温度到了之后启动时间就可以了。